观众朋友，再来，我给大家看到了这个现场呢，可以说是习近平此行南巡最重要的一场演说，也是中国大陆面对美国步步进逼最重要的一个时刻。这是什么呢？这个是深圳特区成立40周年的非常重要的一个现场。在这里，习近平通篇讲足了50分钟，只有一个重点，就是大力发展大湾区。我们要知道，所在的深圳是发展大湾区最重要的一颗引擎，那岂不应验了先前大家的怀疑，要拿深圳来取代、来边缘化香港吗？恐怕不是空穴不来风。而更敏感的，我们看到习近平在50分钟的演说的下半场，他频频咳嗽，一咳嗽，立刻导播就把画面带到了台下的这些观礼者的眼中。我们来看看，习近平是累了吗？一看到捂嘴巴，镜头立刻切换到台下。慢动作再看一次，习近平桌上的水杯早已打开。出席深圳经济特区40周年庆祝大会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发表近1个小时的演说，神情略显疲态，不但频频咳嗽、停顿喝水，中国官媒央视也在他咳嗽时，立刻将现场直播画面切换到观众席。台下与会来宾都戴上口罩，看到习近平咳嗽，也纷纷注视着台上情况。然而，习近平近期引起关注的还有这段谈话。我们现在遇到了一个是100年未有之大变局，这种情况下呢，我们要走自力更生的道路，就是自主创新的自力更生。引用毛泽东自力更生的名言，习近平不是第一次。早在2018年美中贸易战开打时，习近平就曾说过，先进技术、关键技术越来越难以取得，单边主义、贸易保护主义的上升，逼得中国走上自力更生的路，最终还是要靠自己。或许是感受到美国对中国高科技产业禁令有增无减的强硬态度，华为、中兴等大厂纷纷被断粮，让习近平再度提起这句话，要替人民打气，一起熬过100年大变局。为了将半导体打造成支柱产业，2014到2019年，我国对于半导体行业的投资额已经达到了1400亿元，加上地方政府的相关资金累计投资额已经是超过了5000亿元。在美中科技制裁的压力下，中国力拼半导体产业自力更生，政府开启大撒币的补贴策略，企业一窝蜂大举涌入半导体产业。不过看起来没有什么大成效，反而是乱象如雨后春笋般冒出来。根据统计资料，中国今年前9月有超过13000家企业登记为半导体公司，单月月增幅度超过30%，还有一些与半导体不相干的企业涌入。前500强的大客户大概有10多家。像是原本是汽车零件制造商的上海新鹏实业，去年底以来投资大陆多地的半导体工厂，金额已经超过4亿人民币，相当于17亿台币。还有从海鲜食品业者转型的线上游戏公司大连诚心，5月宣布计划以2.3亿人民币，相当于10亿元的台币，收购上海一家亏损的半导体集团51%的股份。以及我国在各方面对于半导体的支持，可以展望我国半导体行业后来居上指日可待。中国甚至预计在10月底宣布的“14-5”计划中纳入10兆人民币，力拼半导体自主计划，以因应美国来势汹汹的科技战。只是再度祭出拿手的补贴策略，能否成功逆转当前颓势，各界都睁大眼睛等着看。东森财经新闻叶子金、柯黄明综合报道。